这个假期玩的怎么样？我感觉我整个五一都在干活，今天我不想干活了，就是玩。我们今天在来演风镇的这个路上呢，看到了一个宝藏乡村，这个是一个有着古色古香古韵的一个古村。那么在建设美丽乡村之后呢，它有了一些新的变化，有了哪些新的变化，怎么玩才能好玩，那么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古村一起去看看吧。姚城村建于明兴于清，由西边村、西排村、群龙村三村连缀而成。自服饰立春起400年来，文运亨通，人才辈出。清乾隆科举人福元礼授福建省泉州府安溪县知县，经表文魁坊。他的故居至今还保留着百年前书写的对联：秦风重族居无俗，壁里藏书事有相。这一幅历经百年的对联到现在还在这个院子里留存着，也是这个古村文化底蕴的一个体现。1999年，村民举家向南搬迁至姚城新村，老城房屋逐渐破败，杂草丛生，俨然变成了一个荒无人烟的废弃村。就在姚城古村即将黯然消失的时候，乡村振兴战略的实施让一切有了转机。2019年，海口海控姚城美丽乡村建设有限公司成立。海控姚城美丽乡村项目邀请了优秀的设计师团队，复活沉睡的乡村资源，破旧的房梁被加固，斑驳的墙体被修复，杂草丛生的道路变得整洁，破旧的老宅焕然一新，变成了高端特色民宿院落，一院一典故。姚城古村的民宿区一共有42个客房，7个院落，每一个房间都有它独特的名字。我们今天来到的就是亲子主题的姚乐院芳草居。走进芳草居亲子套房，窗外的美景一览无余。拿起桌上的儿童读物，伴随着窗外的虫鸣鸟叫，和孩子一起在书里寻找知识的奥秘。进来呢，可以看到一个大床房，还有一个上下床。那么在这个区域呢，还有一个儿童活动的空间，还有这个小木马，好复杂。我这种成年人已经玩不懂儿童玩具了。开窗借景，屋顶做天窗，保留自然光，中国式园林的设计手法随处可见。乏了，到房间躺一会儿，也可以到儿童中心玩玩滑梯，或者在书屋上与大自然亲密相拥。在姚城，你的生活又可以有很多种打开方式。如果你想拥有一场田园婚礼，连理居可以实现你的所有期待。告别民宿区，乘着电瓶车探访正在建设的观光农田，这里的轮廓已经逐渐清晰。初夏，白亩水果玉米已经成熟，尝一口，甜进心窝里。哇，全是玉米，全都熟了。我闻到香味没有？闻到。真有爆汁的感觉。有吗？无论怎么改造，姚城的古风古韵都被保留了，村里处处都是历史的印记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姚城村还毗邻东寨港红树林湿地保护区，游客还可以一览海上森林之美，隐居于山野，自带仙气，都是人间烟火，来此续写你向往的诗和远方吧。更多海南自贸港新闻，看新海南客户端。